俄罗巴航空直接要飞去乌拉圭的飞机，当着乱流失去速度坠落，计共是有40个人受伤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新闻世界通》，我是苏眉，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。今日节目头起先来看飞机意外消息。俄罗巴航空昨一架对西班牙要飞去乌拉圭的半中路，因为乱流，这飞机是失去速度坠落，一寡无下安全带的乘客是向休起的天棚。这天棚是有真侪所在落落，以后搁断去，甚至有的所在是会当看到血液。计共是有40个人受伤。这架出问题的飞机又搁是波音公司的。在俄罗巴航空 UX045航班遭遇乱流的乘客，伫北港的巴西东北部纳塔尔机场附近在等转坐巴士。乘客讲，拄到无预期的乱流，机舱的情形是真混乱。Madrid a Montevideo y nada, de un momento para el otro se estabilizó, se fue en picada y toda la gente que no tenía cinturón se fue por los aires, se dio contra el techo, se lastimó, etc. La gente que tenía el cinturón no tanto. 这架载325人的波音779梦幻客机的航班，原本车为西班牙马德里飞向乌拉圭首都蒙特维多，中途遭遇强烈乱流。根据乘客伫迄时阵翕的情形，天棚弄甲落落去，光线看甲清清楚楚，伊也个老虎乘客血迹，甚至出现伊也裤断去的情形，显示浪的力头是有够大。Hubo gente que se quebró, que tuvo varias lesiones en los brazos, cara, pierna, en todos lados. Y bueno, más o menos tuvieron 30 personas heridas. 这架航班遭遇乱流了后，改变行程，临时撇降巴西纳塔尔。降落时阵，已经几十台救护车停伫停机坪咧等，将40个受伤的乘客送去附近的病院救治。目前知影已经有11人留伫病院观察当中。俄罗巴航空为马德里紧急调派另外一架航班，飞到巴西来载乘客，继续去目的地乌拉圭。早伫5月份就连续传出客机遭遇乱流的意外事件。新航为伦敦起飞的波音777客机，这73岁乘客因为心脏病救无倒来。卡达航空为拄下飞去爱尔兰的波音7879客机，造成12人受伤。飞行专家讲，气候变迁造成大气气流更加无稳定，好的天气出现雷达无法度侦测的晴空乱流几率，为1979年到2010年平均增加17%。坐飞机了后，赶紧绑好安全带，才将伤害降到上低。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。2024环太平洋军演是正咧进行陆地训练，美军嘛分享城镇的作战守则。有学者就讲，其实咱的国军嘛当用反恐怖主义来的攻击来做名义，争取甲东南亚国家交流经验。伫树林内底快速刷动，挂到指定所在。环太平洋军演毋是干那海上操演，陆地训练同款重要。相关科目拢是美国海军陆战队亲身设计。亲像是要甲印尼官兵新战术小组要安怎分工，难得有这款机会，各国官兵拢真详细咧听，才有指示行动。今年环太平洋军演有29个国家参加，每一个国家的训练方式、环境拢无同。美军嘛甲各国交流城镇战的经验。So every time we get a new partner force to operate with us, it's just a learning experience from the start. I think it's a really cool experience. A lot of different countries, a lot of things they can teach us, things we can teach them, but also just building that camaraderie and that bond between partner forces. 他们比较倾向的是一种小规模的一个城镇作战，所以其实在这一边的话，对于我国来说也是有相当多可以值得借鉴的部分。特别是说从登陆、从水技到这个岸，从这个登陆到岸防到这一个滩岸，一路到城市中间这一段距离，其实对台湾来说，这一段还会有一个空间的战斗。那这一个部分的话，其实我们也是可以去跟美军来做这边做一些互相的一个互通有无。台湾虽然无参加军演，不过咱国军这几年城镇战的训练比例提悬，外界嘛咧讲，两岸战术无排除会拍到本岛市区来。学者分析，亲像菲律宾等这些东南亚国家，常常拢会破军恐怖分子，城镇战的经验较济，咱就会当参考，嘛当透过反恐训练的目的，争取甲东南亚的国家合作。
夏威夷附近海域，搜救人员对直升机跳落去海底，这群人多数是美国退伍军人，甲美国国民兵合作，协调海岸巡防队会训练3礼拜，因能甲人员对直升机顶悬救出来，顺利跳机。 We are retired military, most of us, and this is Trident Adventures, owned by a retired Navy SEAL. So right now we're in training to become cast masters to exit people out of an aircraft safely. 今年环太平洋军演拢总有29个国家参加，超过25000人。因那公司新闻也访问了这群官兵，因拢讲一定来拜访这个威基奇海堡。伫咧军演期间，各国透过运动比赛加深关系。The Waikiki Beach is a classic. In Hawaii, in shopping and go beach in Waikiki Beach. 闪过防守，找到射门机会，德国甲南韩对决，这是环太平洋军演的世界杯。 另外一边的马来西亚皇家海军甲纽西兰皇家海军嘛有比排球比赛，军演期间唔有操课项目，搁安排运动比赛。积分上悬的才有奖杯，有利扩大国家民久的伙伴关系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联邦最高法院针对美国前总统 Trump 牵涉2021年国会山庄暴动案，裁决已受部分豁免权。后续若是要搁审，都要经过真济庭事。是讲11月大选进程是袂赴搁审嘛 ？Trump 伫咧在造势期间，算是会当暂时免面对这个官司。是讲伊的对手拜登就随开记者会，未讲这项判决迫害法制。 美国联邦最高法院9位法官6票赞成，3票反对，裁定川普告美国案判决。立场属保守派的首席大法官罗伯兹，伫多数意见书写讲，总统权袂使超过法律的规定，啊，毋过伊的公务行为绝对有免受刑事起诉的豁免权。但是总统的非公务行为是无豁免权。All I want to do is this: I just want to find 11,780. votes, which is one more than we have, because we won the state. 司法部特别检察官史密斯2023年8月就2021年1月7日国会山庄暴动，以串谋欺骗美国、串谋阻碍官方听书、串谋妨碍权利、阻碍加想要妨碍官方听书的罪名，起诉前总统川普的刑事案件。伫最高法院的判决书公布了后，会发行法庭法院查清楚，倒一寡是公务行为，倒一寡是私人行为。那这个小连线爱用真侪时间的疑心听证，会当确定11月总统大选。 举行前，绝对无可能会开庭审理。And for Donald Trump, that's probably as big a victory as he cares about right now. He'll worry about the trial if that happens, which will only happen, I think, if he is not reelected. 自由派大法官索托马约尔伫反对意见书写讲，行使官方权力，互总统比国王较大，下令海霸对成员暗杀政敌豁免，为了掌权发动军事政变豁免，受贿赂予伊特赦豁免。 拜登总统迄暗伫白宫召开记者会，批评最高法院的判决破坏体制，对人民甲国家拢是真严重的伤害。No one is above the law, not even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. With today's Supreme Court decision on presidential immunity, that fundamentally changed. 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。 日本政府昨公布一项数据，叫做路线价，也就是主要的这种道路边仔的厝甲地平均价数。今年起价起上济是长野县的白马村，是起32.1%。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因遐发电完工，当地遐是厝势发展甲真好，就带动饭店的业者进驻。 也若是第2名是新本的菊用厅，是一年就起24%。这上较大的原因就是大积电进驻，带动当地发展。当地房地产的介绍是已经连续7年清悬啊。大积电去新本设厂了后，除了带动房市，嘛为当地创造超过3400个高科技的工作机会。 而且因为这该积电的薪水起甲真悬，所以讲当地企业为着要甲人才留了咧，嘛爱甲薪水调较悬咧。另外，因为有真济外地人去遐食头路，因爱食、爱住、爱开钱，所以讲也刺激当地经济发展。带路狗对看报的人来讲是真重要的助手。不过，中国目前是有2000万的视障人士，煞干那400外只带路狗根本都无够。
所以讲，上海交通大学就设计带路机器人，因是会向去面色，佮会向看青阳灯，希望会当帮助视障者改善生活。你好，小狗，我要去肯德基。听到指令就开始做动作，找目睭无方便的朋友，一步一步对要去的所在去。目睭完全看无的李女士，最近是加一个好助手，伊毋是一般的导盲犬，是一个导盲机器人。我通过语音对话，然后告诉他我要去哪里。控制它的速度是用，就是我拉着这根盲棍，然后如果我需要它快一点，我只要往前一直推它。如果需要它减速的话，我只要把手往回带，拉一拉，它就会调整速度。这个导盲机器人是中国上海交通大学的研究团队研发的，大细正是和英国的达古犬差不多。内面有摄影机和感测器，会当替看无的这朋友来导航，佮会当分辨青阳灯。佮较特别的，就是这个导盲机器人有6支脚，行动嘛较稳定，伊的声嘛较袂去干扰到这目睭看无的人士。可以跑也可以走，但4足很难走，它必须跑，也就是说它的声音很大，就落脚声很大，总在敲地。这样对盲人来说是一个障碍。其实，亲像澳洲和英国嘛在研发导盲机器人，但是对中国来讲，这项科技是真急要用。主要的原因就是当地是真欠导盲犬。中国的痴迷人协会统计，全中国有约2000万的视障人士，但是会当使用的导盲犬却干那400多只。加上中国社会对导盲犬的熟悉佫无够深，真侪公共场所，亲像餐厅，依然是无啥欢迎导盲犬，嘛增加导盲犬的训练难度。目前上海交大正在做实地的测试，因希望未来会当甲导盲机器人大量生产，互更较侪目睭无方便的朋友都会当用到。公司新闻邱婉玲编译。瑞典伫咧17世纪就有咧做大型的战船，不过这只战船是完工无偌久就沉去。迄阵有博物馆就招真侪专家，要甲这护起来的船身重新架构稳定。让入去华山沉船博物馆的大厅，会当看到这只插座的舰船，除了船的两边有几60个大炮的射击筒口，也有真侪手工正优的人像雕刻，吸引真侪观光客注意，大家拢摕手机啊甲翕相机翕袂停。I'm here second time, and I remember my first time here, and it was like wow when I entered the entrance, and yeah, it was like wow. And I just stopped for a moment. It's huge. It's huge. It's like really amazing and very, very well preserved. 华沙号自1626年开始建造，迄当阵的瑞典国王古斯塔夫二世为了要扩大瑞典帝国的版图，需要真侪舰船来征服波罗的海周边的国家。不过也因为古斯塔夫二世对伊真仰望，对各项设计甲装备要求真多，也造成船的重心伤悬。伫咧伊1628年第一遍由造船厂出航，才驶差不多1500公尺，就还未进入波罗的海海域就冰船沉咧海。华沙号伫咧海底都超过300年，一直到1961年才被活起来。这嘛是真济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上吸引外来游客的景点。博物馆讲，插座的船身虽然经过特别处理，不过年久月深了，也是慢慢凹起烂去。同时，船的重量加规个重心一开始就无啥稳，互船身愈来愈向倒边出过去，就甲当年冰船的原因共款。These parts where that is actually connecting to the wood, we will have over 3,000 of these pieces that can be individually adjusted. It's actually supporting the ship, because a problem with the movement in the ship is that it isn't even. 这个名叫做支撑华沙号的计划，自2024年4月开始，真正就已经开超过10年时间做研究，估计开$1900万美金，希望会当伫咧2028年进前，甲支撑船身平行的钢骨结构规个完成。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。在深海底也有真侪咱人类唔知秘密。英国海洋探勘公司就用3D 的列印技术，要打造海底探测站，或者科学家一困就当伫咧200公尺深的海洋当中生活28天，而且这款探测站一做就当用20年。
纽西兰的科学家用上新的探勘技术，发现海底5000公尺深的所在有超过100种无看过的海洋生物。英国海洋探勘公司 Deep 讲，每一个人拢惯是抬头看星，专心伫外太空，擦较少探头探索海洋生物。估算差不多40%到50%的海洋生物还未互人类发现。Deep 公司用3D 列印技术打造海底版的国际太空站 Sentinel， 根据无原款需求做出的设计，互大人轮流在各自的空间。Deep 公司用模拟画面的方式，将设计呈现出来。Estimated, the number is large, but looking at research out of NOAA over in the United States, it's estimated we've only discovered 25 to 30% of the species that we believe are in existence in the ocean. And the applications in terms of what we might discover from a healthcare perspective or a lifespan perspective, it's more likely we find a cure for a neurodegenerative disease or cancer in our oceans, not anywhere else in space. Deep 公司讲 ，Sentinel 会用互科学家伫深200公尺的海洋当中，舒适自在生活28天，而且探勘站的压力适应设计，正适合不要呛水的人来使用。Sentinel 海底站的使用寿命是20年，也可用中北部输到真济所在。Sentinel 的设计已经得到全球有名的第三方验证机构 DNV 原则性的通过。The Sentinel itself is 6.2 meters in diameter, and what we're going to be doing to enable that large-scale format is getting 6 robots to work in synchronization. So they will be printing harmoniously together to lay down nearly 30 tons of metal for each segment, which will be 3 meters in height and 6.2 meters in diameter. And we can print that within 90 days. 海底站内底有大小实验室，互科学家分别进行仪器计算或者是化学测试，甲电子资讯中心，也有摄影工作室，也有正在平台，互科学家或者是技术人员用安全将工具甲仪器放入海中。Deep 公司讲，这一切设计都是希望人类能更加了解海洋，更加互动，制定更加好的海洋政策。公司新闻新竹报编译。感谢您收看今日的新闻，世界通我是苏眉，咱明仔载再会。